所谓新年新气象，2019年也意味着全新的开始。你们还记得去年快如科技推出的社交软件子弹短信吗？最近又传来新的消息，今天子弹短信官微公布了快如科技2019年发布会的时间，将于1月15日19点30分在北京举行，由快如科技的创业团队及投资人罗先生主讲，主题为我们想跟这个世界聊聊。随后罗永浩也转发了该微博并置顶，如无意外我们在1月15日就能看到罗永浩在今年公开场合的首次露面。据了解，子弹短信是由北京快如科技研发，锤了科技投资的一款即时通讯 APP， 主打高效沟通，支持语音文本输入，同时还支持语音输入文字输出。不知道子弹短信这次会更新怎样的新玩法呢？罗永浩会如何回应此前锤了科技所经历的一切？